刚刚有讲到，其实这件事情我必须很坦白讲，这件事情我们如果不做，对这个学校会不会有影响？没有，因为市政府给我们的要求只有一件事情，就开60门课，乖乖去上课就好了哈。那这是一个玩一杆完整哦，还是要做，但是不做当然 OK， 可是做了会更不一样。哦，我们在讲广告词，因为为什么？因为这个学校当初成立的时候，在明年我们要成年礼哦，要16岁，哦，明年是第16年哦。那我们最近一直在整理我们以前的资料，发觉说，这个城市，哦，当然不管它合并前到合并后，这个城市这个学校存在的时候，经过各位老师跟各位学员的参与，它有没有改变的一些事情？哦，我们看起来真的是。罄竹难书是用在不好的地方。对市政来讲，我们常常是扮演那个罄竹难书的这个角色，因为我们不断在河流，河流的部分，我们在树木，我们在现在瑞光在推的事业废弃物，我们在城市的设计，我们在公民素养的培育上面，其实我们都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目前我们小组正在陆续整理这样的一个资料，希望能够在做16岁的时候呈现给大家看到我们在努力的事情。所以这件事情是我们其中的一件事情。而且因为它有时间性非常紧迫，如果在他100岁的时候，你看到还是跟现在一样，那你有把握认为他还可以活100年？现在我跟我小孩子说，我小时候我在那边看猴子、看鸟，我是一个看天兵的样子，看我那是怎么可能没办法想象里面有这个东西。所以待会我给大家看一下，回顾一下这样的一个画面。这一张就是台南公园全台湾第1张的设计图。日本的画，当初画起来的样子就是这样子。可以看到这个水这个东西是什么？这个就是雁塔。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就是雁塔。然后我们现在在做的羊蹄甲林，就是在捐血站，大家知道兵工厂对面有一片羊蹄甲林，就在这里。那以前这边写什么呢？运动场。这以前，所以以前日本人规划是把这一块当做运动场来规划。那时候他们已经有很好的一个素养，认为说，因为大家都知道台南公园，它是把它当做实验林，它把东南亚很多地方的树木都移来这里试试看，什么适合台南这边来养殖所以它这边有很多不同的品种，所以它这边稍微做掉区分，但是它也知道公园要有人去运动，所以它把运动场放在这个地方。那这边的雁塔水域区在这边，那这边有很多的庭园造景，就图书馆后面那边的地方在这个地方。是大概那时候我们找到的第1张的设计图。好，那我们看看现在有什么样的不一样。所以接下来讲，针对那个部分，接着我们待会说你可以看一下。好，可以看到以前它的一个画面是长这个样子。那现在大家去这雁塔嘛，那大家去看一下雁塔上面有什么东西，跟这个不太一样。上面有的东西是什么？念石亭嘛，一个好大一个念石亭在那上面，所以我们就有之前发展的一个行动要拆。它大概到目前为止大概几十年而已吧，40几年的历史而已。那要不要拆掉它？待会大家可以一起来讨论一下，怎么拆也是一个公民行动那不拆跟拆之间，不拆会不会还蛮好看的？也有人认为它蛮好看的。小时候在那边玩，那我们大家觉得应该如何拆它？待会来讨论一下。你看一下，它的通照图，那是美军拍的时候，那个看到有这样的一个喷水池等等，那时候的整个庭园的造型是长这个样子。那接下来，所以这张图呢，是我们今年度提给市政，按照那张图，刚刚那张图，运动场在这里，大家可以看到雁塔在这里，那庭园区在这里，图书馆在这里。好，那我们就提出一个这样的一个图给市政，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地方，昨天我们在开会上讨论的时候，这个地方有多少人管？大家知道里面有古迹吧？种稻虫嘛，古迹谁管？文化局。好，然后老树谁管？农业局。好，那其他的呢？其他谁管？公务局。对啊。那在里面要办教育活动谁管？教育局。所以在这里面可以看到，有很多教育游艺上这一边，我们都会看到教育局，这图书馆那边的有很多地方的空间是教育在管。我们看到一个14公顷的土地里面有这么多单位在管，所以一定会有很多地方是没有办法，很多人管就代表都没有人管的意思。所以它不管是破坏、拆除等等，都会陷入无人管的阶段。所以我依照那张图呢，提供给他，这个其实我们富裕的一个目标。所以告诉市政府，你不可能找西公，给我补给 K 灌掉，把人全部赶走，就把事情做好，不可能。所以一定是分区去做富裕。所以今天的新闻也是在讲分区富裕的事情。所以我们那时候的建议，分区包括我们的生态调查，也是依这样的一个角度，就是把它分成3个区域。这一个区域呢，是我们目前要替代的，还有我们彩虹舞台
大家知道有个康乐台在那里，一样把人的区域放在这里。所以以后运动社群，我们是建议他们刚开始的时候，尽量往这边稍微挪动。然后这个燕潭的区域是进行水域、原生种等等相关的水域的一个哺育。然后这个地方呢，上面这个地方呢，才是做我们整个重要的林下的那个部分的保存跟栖地的改造，是大概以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做建议。这条红色的线呢，就是以前的北门城墙，有一小部分的残基在外面看得到，那学校书写在下面，因为它从来没有挖过，只有往上贴，所以下面会有很多的遗迹在下面。那我们这样是希望说，公务局如果在做任何工程，只要在这个虚线看到的地方，可能它就必须要会同文化局来做探勘，来做这样的一个处理。所以这张图是给大家一个分区的概念。目前我们的诉求是一个分区的，可以看到里面有古迹。那这就是我们待会儿要讨论的。大家知道这一间吗？这间我们部落我们有写到警照所，有写到住行所，它真的叫原台南公园管理所。文化局正式登录的名字叫原台南公园管理所，后面是变成住警所，可以看到警察局的标识。所以以前我们开玩笑讲，以前因为旁边有苗来嘛，以前二中嘛，二中很喜欢打架，没有二中的学生。二中应该是蛮喜欢打架的。那有些帮派在那边他每次要械斗的时候，都会传一个假单给他，秘密仔六股卖来，就在台南公园里面打闹这样子。所以以前有这样的一个历史，在我们那个年代有这样的历史，就在我们讨论这个部分。所以我回到前面的一张我们的工作计划，因为字比较小，我大概很快，所以上次的讨论有些老师没有来。那我们把今天的行动定位在我们整个台南公园公民行动计划里面的哪一块呢？目前台南社大在里面做的工作有几件事情。第一个就是武昌老师、瑞光，或者瑞光是召集人、宣汉、耀庆，我们一群人在做这样的事情，就是把羊蹄甲当做一个基地。大家知道羊蹄甲就在捐血站的后面。那回想一下，你每年到了3月份的时候，不是全台湾都在封樱花吗？可是台南市这边有一片樱花更漂亮的梅景就在这里。你如果兵工厂旁边可以看到一大片粉红色的花海，就是羊蹄甲。可是它陆续这几年已经死了好几十棵了应该上百棵有那原本只有200多棵，已经死了一半。所以这个部分目前我们在抢救这样的一个事情，把它小苗重新做护育，希望我们后代子孙可以看到这样的部分。所以有一块的行动计划在这边。第二块呢，是我这边在造起来，就是市政府为了我们持续的施压跟倡议，它有成立了一个再生会议，把刚刚讲的公务局、文化局、教育局这些人全部纳到这个平台里面来做讨论。那这里面小到日常像除草的沟通也在里面，大到整个政策怎么去改造等等。但是我必须很坦白讲目前我们还在评定它的功效。你知道市政府有些话会在上面讲，有些话不会在上面讲。但是我们努力维持让这个平台带有一点点决策性的这样子。所以这个部分其实必须要把这些相关的部分，所以他们现在公务局会把一些计划送到我们这个平台上来做讨论。但是呢，里面有一个漏洞，就是那个平台什么时候会开会，他们讲我无法掌握，因为是由秘书长陈美玲秘书长来召集的。所以这个部分是目前在第2个阶段跟市政府沟通，有一块计划在走。那接下来第3个部分就是我们目前让大家知道到底台南公园里面有多少东西。你去台南公园看，应该大部分都是去那边运动或散步的，很少人会抬头看。那你现在如果看到很多人抬头看，没有注意一下，那就是台南社大的，应该是。你看，部落这边办了100奖，我们打算办100奖的。带大家看，从树上去看到我们公园的鸟类，看到我们的相关的里面的故事等等。那我们就是要告诉大家说里面有什么。所以我们有一群专业的人是由我们的黄金学省的召集人贡献，带了一群研究者在进行树木普查，进行公园资源的调查，比如鱼啦、虫鱼鸟兽。那里面待会会报告到我们看到很多还不错的画面。那第3个部分就是跟大家其实今天的讨论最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我们有成立一个自然公园的促进。这样的一个行动，台南公园其实有人说它可能变成100年可以变成古迹，那这个代表意义是什么呢？如果它变成古迹，那就代表谁管？刚刚讲过嘛，古迹是文化局管，现在是公务局管。如果它变成古迹，那古迹有古迹的管理条例，就是你要使用古迹，所以里面那些运动设施大家可以想到全部都要拆掉，全部要拆掉，因为古迹里面不可以有那些人为的东西在里面，这是一个最高强度的东西。那第2个部分叫自然公园。如果我们可以证明里面有很丰富的生态，因为现在市政府的想法里面，大概公园里面最重要是树，可是树其实是一个生态系统里面的一环，它里面包括鸟类，
虫类等等很多保育的动物在里面，其实目前还是看得到的。所以这个部分来讲，我们就有这样的一个计划，希望把它促成变成一个自然公园。那用自然公园的管理条例来管理这样的一个生态公园。好，所以我们必须要证明它的生态是要被人家看得见。所以我们就做几个动作。第一个就是居委现在在做的事情，我们要跟公园国小做一些合作，用生态教室把那个地方太阳公园当做生态教室。因为现在大部分的居民去参与都认为，就稳动公园嘛，他使用的条例就是一般的社区公园。一般社区公园是你必须要建几样物件，只要慢修好，然后没管。你去这里上面看过，然后没管。可是如果你变成自然公园的话，它一些包括它的草地，包括它的水域等等，都有受到一定程度的规范。那这个条例目前还没有，目前还在促成所以就有这个部分。那第二部分呢，就是目前跟我们吴昌老师跟我们的那个缺憾对的东西，里面包括说我们希望通过散步的方式，让台南公园周遭的那些历史街道也好，小巷道也好，变成一个适合散步的一个街道。那你要适合散步，就必须植栽各方面等等都要做调整。所以我们有一个挖建小路的工作坊。在这边做这样的一个事情，我们希望能够找到一些支持我们在台南公园做自然公园这样的一个友善的街坊，可以把它找出来。那我们的部门的老师们可以做街道家具的捐赠。好，那目前就是富荣花很多时间在做经营的台南公园的游戏室里面，包括公园摆展、地图工作坊，来参与这个部分。那后面就是今天我们处理的就是公民参与的界面的一个讨论，包括我们上礼拜讨论过整个台南公园如果生态化的促进是怎么样子，电坛怎么去做这样的一个生态规划。然后今天讨论的部分就是，待会大家都有接到我们一些通知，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一个管理所，我们看到的那个儿科馆，看到的图书馆，有没有可能成为台南公园的一个人适合去经营的一个人文空间？这里面可以说明生态，说明相关台南公园的美好那个部分，可以有这样的一个空间出来。那后面就是再生计划的一个沟通，所以今天大家知道说我们来讨论的位置在这个地方，就是要促成说那些刚刚讲人为空间有没有可能做更好的运用？那个人为空间现在长什么样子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我们昨天去采的那个部分外表看起来还不错外表看起来还不错，可以看一下里面它其实最珍贵的地方就是它没有像以前用那个砖块红砖去做这个铺面，它是用 logo 件，是非常少见的这样的一个行列管成古迹的部分，所以里面跟我们想象的完全不一样，里面长这个样子。它就是解说中心看这边有投影机，它里面很小，大概就是像我们这样子。到我张老师那边，它旁边再加一个小间的一个 L 型的空间，因为它已经被隔间了。照理讲它很大，我们看到外面那样它很大，所以里面只有这样子。那这个部分是因为之前百花季，大家知道百花季它里面有个空间做出来，让大家看到台南公园的一些事情。那就用这样的一个方式保留到现在。那接下来可以看一下外面有一群广场，是为了我们在做相关的生态的活动等等可以处理的这个部分。而且它的好处是说，它离停车场不远，兵工厂的停车场不远。进来之后呢，可以在这边当做台南公园的其中一个起点，给大家一些思考。从这个区段开始，我们怎么往外延伸到刚刚我们带大家去的地方。好，这是后面。那栋建筑物在这里，这后面这几间给了嘛？这一间是厕所，已经没有在用的厕所。这间是储藏室，比较大众，所以可以很想见里面是没有什么使用的那接下来我就是那个部分，待会我们要讨论一下那个空间，或是说有没有什么可能，包括那个地方离二中很近，老师知道那个地方旁边就是图书，就是这一道，走一小段路，它在这边，走一小段路到这里就到这里，这边的对面就是台南二中。就是台南二中所以大家可以整个区块大家想一下，待会这个地方我们再来做什么？那这个地方有什么东西呢？可以看一下，这我们昨天拍的它上面有蝴蝶，一直是起温教，最上面以前养鸽子，而且有些鸽子因为有什么魔眼什么的不能养的，所以他就把它放生。不过昨天这样讲有点奇怪，放生在外面不是更严重？在外面它不是捕杀，放在外面。好，那它上面把它规划成蝴蝶园然后接下来它有一个很可爱的空间，这也给大家做一下参考。将来这个地方有没有可能，我们去那边做一些教学行动的时候，这个地方可以发展成什么东西？大家可以思考一下。好，这是我提供的一个部分。那后面的部分呢？接下来待会瑞公会来带这样的东西，那我们快速的讲一下目前
我们刚刚讲上面左上角可以看到我们在进行的生态调查，所以老师其实孟熙老师也是照这样的规划，他把它分成3个区域：南公园区、北公园区跟北门区。北门区这边就是雁塔这个区块。目前的生态调查、生态资源调也是朝这样的方式去进行。我们分成3个区块去做调查。那调查出来的第1年调查出来的，一般都会调查3年。那第一年看到什么成果呢？里面有什么东西呢？我先用鸟类来讲，因为蝙蝠啦、昆虫那个量很多，而且大家知道那个科看完大家就睡着了。我先用比较亲和力高的鸟类来说明里面有什么东西。先看一下，好，我们现在他们总共在今年内进行12次的调查，有这么多科、这么多种、这么多只，里面当然最多麻雀最多，绿袖眼我们昨天有看到一大群绿袖眼在里面，但这个有19.6，白头翁也很多，这个是比较常见的鸟类，大概78.7，比较常见的鸟类是长这个样子。那剩下的部分在比较在水域的部分，看到洋燕、野鸽等等。这个部分是总体是这样子，比较多的是这样子那这个一般公园都可以看得到。可是呢，我们把它细分来看的时候，在北门区就刚刚讲雁塔那个地方，可以看到了这么多，包括皇冠水鸡、夜鹭、翠鸟，这个怎么念？吉林。黑麒麟这个部分。好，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呢，它是在水域里面，环境比较适合它觅食，可以看到这些比较多数的鸟类在那个地方。好，我上大哥这个我们来模拟。好，我来模拟。好，来接下来可以看一下那北工区的部分，北部的公园区，因为刚刚讲过，它很多实验点在上面，所以它的林相呈现是比较高、比较密的那个部分，所以里面可以看到比较多的，像五色鸟啦、绿袖眼啦、黑枕兰。这样子，那也可以看到比较高的，像凤头苍鹰，也在那个地方出现的频率比较高。大家知道说在北工区的地方，这里，所以图书馆也在这附近，就在这里。所以我们每次在图书馆那边都会抬头去看到，有时候看到那个凤头山上面这样的一个部分。然后看一下南工区，就下面比较在羊蹄甲林，在彩虹舞台，这个康乐台那一边，靠近雪山那一边比较开阔。所以看到的东西呢会比较多，比较不怕人，像五色鸟，那凤凰山那边也常常会出现，在那个附近。不过那边的鸟类的群像比较少，因为人的活动比较多，所以它那个鸟类的那个出现的量比较少。那所以在那边可以看到说整个部分来讲，它其实9月到隔年4月里面可以看到很多这些相关的鸟类过来那边栖息。那所以从这个调查里面，我们看出我讲一个结论，就是说，我很想了解说，那到底那个地方的生态是好还是不好？那从里面可以看到，包括像凤凰山里面会出现，就代表它的食物的资源其实是充足的。食物源它是吃松鼠啦、吃老鼠啦、那些小鸟啦。然后第二步来讲，像大树群里面，它可以看到像树木医生的小啄木、五色鸟、五色花和尚这个部分，还有翠鸟等等，在那个边也常常看到，就代表那个地方的生态基本上没有差到哪里去。现在一些食物啦等等相关的影响，都还算可以让他们活得下去的一个地方然后后面就是说，所以它整个的建议，我们也在小组里面调查提出一个建议，树林型公园，而且在城市里面，所以在里面来讲的话，它其实要让那个栖地比较丰富，而且不会单调的联想，会比较好一点。第二个部分来讲，能够扩大跟维持绿地面积，把人的行动空间跟生态的行动稍微做一下平衡跟区隔。你在做公共设计的时候呢，尽量不要去干扰他们某些部分所以它其实还是一个可以保持好的一个平衡环境的一个公园。经过我们第1年的生态调查出来，发觉是这样子。当然水域空间就比较难，因为那个雁塔里面常会被人家丢一些那个外来种的鱼，像观赏鱼里面他们在形容你在水族箱好可爱好小只可丢下去呢就被里面水很肥，所以会把一些原生种的东西都吃掉。所以水域的目前看到原生种的东西比较少。那这就是丘陵跟我们一些赏鸟人提供的一些照片大家可以看一下，目前可以都在上面帮你拍到的照片，我们快速的跑一下，都非常的特别了可以看一下，在这里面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看过你看到的这样的一个鸟类，是不是好可爱？跟你们讨论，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部分，红冠水鸡等等。好，这些都在台湾公园曾经看到或常常看到的一些相关的鸟类。所以我背景第一个阶段背景先报告到这边。这些是给大家想，第一个生态部分它非常丰富，第二个它只要做一些人为空间的调整，第三个如果我们要把台湾公园这些故事跟
让那些来参观的人、来这个运动人知道，那有这么好的东西，有什么样的做法。好，那第4个就是周边包括台南2中，包括公园国小，好，这样的一个区块的面积里面来讲的话，那大家觉得怎么样的行动可以带动他们一起来参与，把台南公园这一个不是运动型公园，这个100年公园的东西，调整到大家比较接受的范围。好，我先讲到这边，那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的？就你可能不太清楚，一般都是没有的。那边就在用问的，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是我先提供到这边，然后接下来我们待会下一个阶段会进行讨论。